王天放喜欢的女生是长发、短发，就拿你撒谎。我改了，为了打你是今天改的，兄弟。你甚至是上一秒改了，是吗？来，王天放最想合作的女演员是谁？我狗你了啊！来，史策。我合作过了。你跟他合作，不就是因为你想跟他合作吗？我现在不想了。好，我先就发豆瓣。我靠，全世界你最想合作的人，王天放。开始 ，Lady Go。十年之前，我不认识你，你不属于我。过。可以打手势吗？可以是吧 ？OK。十年之前，我不认识你，你不属于我。十年之前，我认识你。我再也不愿见你在深夜里买醉买醉，我再也不会让你在深夜里买醉。我和你，我和你吻别在无人的夜，是不是老歌好猜啊？带手势简单，带手势好猜。哇，不会唱，你这该死的温柔哦！ Oh. 我是一只小小鸟，雪花飘飘，北风雪花飘飘，彩虹五百年，我站的还像彩虹五百年。哇！不是，他俩肯定有心灵感应。他们俩双胞胎吧？对呀。啊，我们第一个小游戏的规则叫做假花按钮。这个呢，一会儿你们无论我们怎么问啊，你们就要拿着这个灯，然后呢，按这个按钮呢，就相当于你可以说假话，关掉就是说真话。来吧，我这脑子转不过来，兄弟，我这智商不行。第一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王天放，你就说吧，你和库腾谁是谁的爹？哦，你按细说，我肯定是他爹。兄弟，他回答呢，他哪儿？你等会儿啊，你等会儿啊。你和库腾谁是谁的爹？我是他的爹。你按着灯干啥呀？不是，他亮的时候得说点假话。你问亮着说，我亮的时候我说不出口，我眼睛不行。没事儿，你听我的。肯定不行，哥们儿。原来这游戏是这么玩的。啊，还有什么问题？一块说，我觉得这游戏不错。你觉得不错是吧？我觉得一般。你等一会儿啊，来。你觉得你走到现在，其实最大的是不是困扰，就是因为库腾拖了你的后腿？那肯定不是。兄弟，那么不是啊？哥们儿，肯定不是。哎呀，灯亮着呢。兄弟，那么不是、啊？哎，我怎么能想到灯亮呀？肯定是，肯定是。哎呦，我是说反了，没说反，没说反。兄弟，你这一段我干你，兄弟，干你，兄弟。他俩是不是跟这个灯没有关系？要不你俩直接干一仗吧？要不？不是，你再问一个。没有了，一人就俩。那你来完了，肯定这样。啊，这把全完了。来，你说来，我看看来怎么回事了。来。兄弟，我问你啊，你不是那个当团长了吗？其他三个团长，你觉得谁最次？嗯，太好了，这问题多好啊！谁最次？灯亮前说假话是吧？嗯，就谁最差，谁最德不配位？其他三个团，教主、建华那一组，整个是让我有一点那种不堪忍受。而且他们演的不是 sketch， 这一点吕岩有讲过。他们
类你可以给称之为说情景剧啊、小话剧啊、小迷你剧啊都行，唯独不是 sketch。好了，哥们儿，太好太好。说真话了，还是同样的问题。同样问题。对，真话啊，刘洋他们那组我是非常信服。哎呦，谢谢。因为他们组整个分都挺高的，我认为是好事儿。你知道马老师每次开会也是这样，是吗？他也这样。公司出了什么大事儿，他就来、啊，我认为是好事儿，对吧？那他也看《康熙王朝》不是，我跟你讲，这是肯定的。我当团长这段时间，《康熙王朝》《雍正王朝》什么《大明1566》，我通篇阅读的。我驭人之术，我是咔，当时我当上团长第一天，他说你希望我怎么做？我说我希望你做个孤臣。哎呦，必须得这样，认着江山起起伏，就那温柔的曲线，我大男人不好做，我这边全这个。王林旺来到你了，哎，又到我了啊、来，你就评价一下库腾这个人的为人。兄弟，厚道厚道，兄弟厚道。你刚才问了他都是关于我的，我的问题全是关于别人的。兄弟，兄弟怎么回事？兄弟，你拭目以待行吗？不是，我感受一下，我感受一下。我说一下库腾的为人。对，狗屁不是。我有点不知道是真的。你先听我说来真假的。当上团长之后更加令人作呕。哎呦，拿个垃圾桶啊，别哥们脱我袜子这一会儿。行吧，这个回答好吧。好，灯还亮。我说你来吧。那你反之评价一下王天放吧。哥们把灯亮了。王天放啊，妈，王天放这人最勤劳。天天那就早九晚五的，天天就那么干，没有一次迟到的时候。哎呦，太好了，从来不给团队拖后腿。平等的尊重每一个人。太好了，哥们儿，不霸凌他这人。哎，对，尤其在组内，他最不霸凌谁呀、啊？最不霸凌罗盛登，那是罗盛登才。最后一次那个罗盛登都要上台了，然后这王天放过去了，说兄弟好好演，分不重要，你演不好我亲死你。我都给他亲蒙了，我都啊。非常不错，为人处事相当 nice。是吧？那还有一个你演的王天放两回爹了，你感觉如何？他俩给他爽死，假戏真做了。我其实开麦来快乐，我特别想有一个王天放这样的儿子。那是不对了，我非常不想要他这样的儿子。说实话，我都感觉。不是，我看看非常快乐啊！啊，我明白了，明白了啊！说实话，他演我儿子特别影响我口碑。说实话，这把灯灭了。对，一个不是，就是王天放这样的一系列角色出来了之后，你想想他这个性格，这个原生家庭给他造成多大的伤害，他怎么这样？其实我是个慈父，哎呦我，但是我最慈爱的一面没有展现给他。哎呦我哥们，哎呦我哥们，兄弟，第五赛段我再演一次你爹。你看我咋？哎，我真高兴啊！灯说，还有，但是王天放这回确实，他怎么角色都那么好呢，兄弟？全我给他安排的。哎呦我，哎呦我！但是第一赛段几个助演，我就觉得很不错、啊。父爱如山。第一赛段我让给他的。对。所以，那你觉得你和闫佩伦，你俩谁才是助演王呢？肯定闫佩伦、啊、那没法比。对，那又咋的？闫佩伦人家是自己一步一步摸爬滚打上来的。对呀、啊，这边是星二代，我给他。我说你这个那啥，我说带资进组，这都是、啊、太好了。他光光在那演，我给大家买咖啡呢，都是。我说多照照我儿子。我没有。浅浅的，那你就总结一下吧，这个赛段就挺累的，确实挺累的，因为。喜剧现在真是越来越不好做了，说实话，你们把题材都做没了，现在你想找一个没人用过的场景都很难。对，就总会有一些相似的东西在，就大家坐在屋里不断的 pass 对方，但 pass 的并不是说你这个点本身不好，而是说你这个形式或者结构特别会像谁谁谁。对，包括我们自己有都在推翻重蹈。对啊，反正确实挺难的，确实挺难的，但是挺快乐。你真觉得快乐还是咋的？还是就是我觉得他真觉得快乐。
因为我们那个时候最早开始说要集结的时候，你俩就来了。比赛是个让对我来说我觉得挺快乐的事儿，我就是觉得到这个岁数积累了这么多生活，应该把它放在舞台上。家里都很好，不要担心。哎，就在这儿，别动。我是我的奶奶给我带大的，这两年因为过年可能都没回去家，给她打电话的时候她说我不想见到你，你不要回来，但是那种很宠溺的带着笑的那种，过年别回来，没事，我都挺好，家里都挺好。对，就你那边忙你工作，我就不用为了我。最爱你的人好像等你长大了之后又最怕见到你，会有这种心情在里面。一个不劳而获的人有什么值得惧怕的？我每天打卡早七晚八，没有请过一天的假，生怕老板查我考勤扣我奖金，这么辛苦我都没有抢一行，你凭什么？完了，这山里有狼，是熊。我就整不明白你们这帮送物资的啊，你说你送不了那些单你接那些单干啥？你有这个能力吗？啊，你下班单没人接单你生气，我送迟到了你生气，我说哥们儿我放门口你自己取呀行不？你还生气？哎呀，你气吗？你生气吗？哎，有一天我们这行业，坦白来讲，其实我在日常生活当中可能是那种在情感上比较细腻的那种人吧，比较细腻的那种情绪可能感受到的更多一些吧，所以每次能放一点东西上去我就觉得很快乐啊，也很累也很快乐，因为跟他搭档也很舒服，有仗都在明面上打完了就完事儿了啊，其实这是好的创作氛围。我们进入到第二个小游戏，来什么小游戏？库房值多少？默契问答。妈，这游戏不错。这个有，因为其实我对你俩不太了解。你马上就会了解。从几句兄弟开场，然后我脑子一直在转，很吵。对，这边都有点。哎，但我还好啊，是吧？因为我今天特意做到不让自己吵，其实我很吵。介绍规则，来啊，很简单。金靖先问啊，提问后呢，3、2、1，你们同时作答。啊，答案相同为成功。我们是纸还是就纸？纸就行。OK。如果是答案不同，就失败，需要进行惩罚。惩罚就是说要把这个小纸条啊贴脸上。OK。太柔弱了，太柔弱了，真的。总感觉这弱、啊、有点，要不把这抱枕吃了吧？我接受不了。这样吧，谁说错就直接给一嘴巴子吧，要不这样。哎，太好了，观众可爽了，看着看咱俩互吃互抽。行，今天离我远点。我们先来吧，循序渐进。来，第一个啊，哎，你们俩谁更帅？3、2、1，直。可以。这是不会。你是服气的。不是，我很少对一些人不服气，而在我的生命长河当中，我捋不出来我对谁是稍微有点不服气的。你俩谁的粉丝更多？来，3、2、1，完了，你绝对疯了。来吧，来，先贴上，贴上再唠。来，不是，哥们是这样的啊，他对粉丝特别好啊，他会跟粉丝经常互动啊，然后回复人家啊。不是，人家问的是谁粉丝更多，更多跟好不好没关系。你为什么会指我呢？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来。你们俩谁情绪更稳定？3、2、1。兄弟，干啥呢？五愣啥呢？是这个玩意儿，我这玩意儿觉得分不出伯仲来。这怎么还分不出伯仲了呢？你俩是情绪都不稳定。他指的是我。不，他指的我是转了一圈，我指的转了一圈来。那你转了一圈干啥呢？不是，你看你这情绪就不稳定。不是，哥们儿，是没有人比我情绪再稳定了。哎哇，你知道为啥吗？康熙王朝呗。太搞笑了，帝王呗。今天我去年结婚的时候，伴郎在睡觉啊。早上6点的时候，你不应该就站在门口说啥时候结呀？我真心脏接受不了，我要看到这一幕，你还能睡着觉？在这个事儿对我来说，哥们儿，我看我结婚的时候，你要敢睡，我直接一脚给你踹醒。那不能，你结婚前我老遗憾了，我没得到你。好，下一题，你俩谁人格魅力更高？3、2、1。哎呦，哎呦，这个还行。当然了。你俩最常说的口头禅是3、2、1。哥们儿。最喜欢的库腾天放的 CP 名是什么？3、2、1。滕王阁。你们以为像一
狗一样的咆哮，就直接喊，就喊就行，是吗？不是，我们俩有 CP 名吗？你俩肯定有 CP 名的，你俩大热 CP 呀，你俩。滕王阁，滕王阁。去荒岛只能带九口人中的一个，带谁去？三二一。苗若鹏，罗振铮。来吧。那我该提。我是不可能带罗振铮的。为啥呢？他老让我父爱泛滥。不是，其实我觉得带张成也不错，因为他个儿高。张成不行。不是，你看，比方说树上有果实啥的，他就可以摘。但是他吃的也多呀。也是啊，对吧？那我还是带罗生灯，他长得像野人。碰到野人的话，容易沟通。直接对，我容易沟通。而且我喜欢撸毛，他头发长是吧？苗我是长毛犬，所以对我来说更那个。他是马尔济斯。对，马尔济斯。其实最重要一点是我跟苗若鹏喜欢聊八卦。你俩在荒岛上没啥八卦，哪个椰子熟了，啊、哪个椰子没熟？不是，哥们儿，那啥唠的那玩意儿？不是，他说，哎，我跟你说个事儿。那椰子老差劲了，那椰子。哎，今天那个海报。来，酷酷的天放成立的日子是三二一。这日子怎么可能记得住呢？这怎么会记不住呢？日期吗？金鹰宝贝的成立日期三二一，走。9月28号，开学，他生日。哪年？2011年。哥们儿，他现编的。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那天9月28号是他生日，那天我们在上课，我为了掐点给他过生日，我定了个闹钟。但是那天是我们的大学的课，然后上课的时候我的闹钟响，老师把我叫起来那个点名。那一天金鹰宝贝成立了。哦，三狗的成立日期是三二一，不记得了。哎，好好。主要是这玩意儿确实男生吧，他没有这种仪式感。对呀、啊，这问题是属于愣贴我这是。最近一次吵架是什么时候？三二一。新安岭奇缘。对，我俩说的是一个地方，一个什么东西啊？前年新安岭奇缘。吵得很狠吗？狠。我骂的话都是这种摄像机，都是播不了的。你不是情绪超稳定吗？就是他毁了你的婚礼，你无所谓。就是他毁了你的婚礼，你无所谓。我没有毁了婚礼，我是醒了晚点，怎么就毁？毁了他的婚礼呀、啊！我怎么？他有毁你婚礼的企图，你都无所谓。反正那时候确实整个女的都听到了，但是我劝架的人还没走呢，我们俩好了就。那你们俩是谁先低的头呢？三二一，我每次都是我，确实他。因为我当时我那个测算了一下，就是如果再骂下去肯定要动手了，但我估计应该是打不过。所以想想还是算喽，算喽。这盘就是一个垫一下，下一盘的话就是你们最喜欢的了。来吧，道具开干了是吧？对。你看你这玩意儿咋玩就行了，哥们儿每次都没玩过瘾。来兄弟来。哎呦，来吧哥们儿。那就来吧，站起来吧。不能打我眼镜，兄弟。行，哥们儿 ，OK 了。明天我回老家，我配不了眼镜。OK 了，哥们儿，来吧。我就往你天灵盖猛击。OK， 来吧。问天放库腾的。对。然后库腾要他要是答错，你就答错了就打了。你要答错了就打呀。行，太好了。对啊，来，准备好了吗，兄弟？没问题，来吧，快来，来吧，来三二一。哎，他先打我呀？对。哎，不是，这是啥问题呀、啊？这是完没问的吗？我试一下，试一下，我看你急不急眼、啊？你要急眼了，咱节目就录制结束了。冒金星了，他干这下子。来，可以开干了，来。吃刀具，吃刀具，一会儿你也可以试。OK 了，哥们儿。来三二一，裤裆什么星座？处女座。哎，不能打。哎呦，对了，不能打吧？对了，不能打。对了，不能打。那就别问了，但是我那就开干了干吧，就好了，干吧。让我过了30，我上升是射手。从现在开始好好来，来，枯藤喜欢吃什么水果？哎，哥们，这上哪吃？你告诉我，你告诉我最喜欢吃啥水果？我喜欢吃山竹。你好，你还是山竹。哥们，我就算砸了山竹，他不会认的。你砸山竹，我真认了。来，山竹。一直是他打我是吧？不是，这游戏是太爽了。不是，这游戏是，那就给我，别给我了。兄弟，这盘完事儿就结束了吧，就。兄弟，这盘完就下一盘在医院录。行。来，库腾不吃什么？不吃葱。不吃啥呀？不吃啥东西？没有不吃的东西。不吃、啊。我不吃血。啊，对对对，血，鸭血。来，三二一，库腾体重是多少？
你打吧，你打吧。哥们儿，你长这老问题。哎，兄弟，这台确实打不上来。这样吧，你说个区间。区间啊？哦，就是说，兄弟，你这个区间说完了，那就是你目测的了。不是，那我就得干你了，因为你不尊重我。那肯定是120到160之间。太高了，兄弟，你0到160之间呢？那140到160之间，是说准了吗？那还可以，我150。你看吧，那还行，那算差不多，还可以。你看我打完了，是吧？来，没打，这下没打，这下没打。库腾的结婚纪念日是哪一天？嗨，哥们儿，这玩意儿2月14号，1月14号，哎呦，1月14号，你没去啊，兄弟？我去了，我没奖励你。第二天，你知道我怎么记住吗？因为我生日是1月15号，咱俩都是一月份的。他就是要气你。他前一天结婚，然后晚上他答谢的时候，完就顺便把我妈生日给过了。就是那，哎，我找了50-60个人给他过生日，哎，今天。对对对，就他过生日，我们一起庆祝。哎，不是，你可滚一边去吧你！我晚上滚。库腾的 MBTI 是多少？是什么 ？EST。我也不知道，兄弟，我没法验证这个。哎呦，我哥们儿，哥们儿，一会儿让你感受一下啊，哥们儿，我让你看我这身有没有白线。我不玩。库腾的人生目标是什么？当一个家庭美满。兄弟，这棒打不下来，我也没法打了。你这棒打不下来。库腾泪点是什么？猫猫狗狗。哥们，这人最没有爱心，你知道吗？兄弟，没有泪线，这人最没有爱心，他的泪线让他摘除了。你说呗，你说你的脸是啥？为啥打狗狗？没有，没有猫猫是吧？好，好，好。来，换位置来，换位置了是吧？完了，我泪点要到了。泪点，泪点，我泪点全是生理性的。他泪点是怕痛，哥们，来吧。来来来来，3、2、1，天放什么星座？摩羯。田芳最喜欢吃什么水果？最喜欢吃苹果。兄弟，雷点来了吗？雷点，真爽啊，哥们！你告诉我，那你喜欢吃什么水果？我喜欢吃梨。可是我见过你吃苹果啊，兄弟。但是我心里最爱吃梨。王天芳不吃什么东西？啊，王天芳没有不吃的东西。我不吃西瓜，兄弟，我不信。我真不吃西瓜，这我一个小怪癖，不吃西瓜。我觉得西瓜味很怪。王天放身高多少？187。84。我给你多说点也。兄弟，这棒合适吗？打的。我诚实啊，哥们儿。兄弟，太诚实了。来。王天放的生日1月15号。哥们，我这都没发动起来，我你这发动不了。王天放的个性签名是什么？天道酬勤，天道酬勤，上善若水。这俩我急。花开富贵吗，兄弟？结婚了，我太生气了，还能再有一轮吗？王天放喜欢什么颜色？黑色。啊，行吧，其实我最喜欢是绿色，但是我经常穿黑色衣服，我就不打。王天放喜欢的女生是长发、短发。兄弟，你撒谎！我改了，为了打你是今天改的，兄弟，你甚至是上一秒改了。来，王天放最想合作的女演员是谁？我狗你了啊！来。史策，我合作过了。你跟他合作，不就是因为你想跟他合作吗？我现在不想了。好，我先就发豆瓣。我靠，全世界你最想合作的人，王天放。我手机呢？哎，别，这样还做一个问题，兄弟，王天放的爹是谁？我。哥们儿，他宁可爱干，他这个必须要说。哥们儿，兄弟，这两棒瘦的咋样？兄弟，没问题，再我还能挺挺。哥们儿，这个游戏就让我拿杯子，还有人我。
喝水，喝口水，聊会儿，有点泪眼婆娑了，有点。来吧。你俩认识多久了？你来给我来，不是，我刚刚咋回事呢？这我俩认识四年了，对。才四年啊？四年。但按时间的话，应该是五年了嘛？因为我们是2019年跨2020年年初的时候认识的。这个节目你俩的关系有发生什么变化吗？我们俩在录这个节目的时候，库长就跟我说了，他说：“哥们儿，无论咱们这个节目咱们弄成什么样，就如果弄得特别再差，只有一个要求，就是别吵架，就别干仗啊，别干仗。岁数大了，没必要了啊。对，那你刚才那一趴是？那不算，我们俩嬉戏，不是我俩干这纯嬉戏，哥们儿。哎，刘诗英跟我说过，你们第一赛段那个小品那个 sketch，他每次看展演都期待那一巴掌的力度。哎呦我们。我有一次打他那一巴掌，把我自己手打麻了哦，哥们儿，他真给我打出金星了。你们知道那种一个嘴巴子整个扇你脸上，就嘣一下，我就有点眼睛白了，你知道吗？我下一次词儿没说出来，我就开始笑场，那嘴巴真给我扇懵了，我都想还手，哥们儿。这个我没有录像吗？有，每次展演都有视频，让你们调出来。你把这段之后就放在这个节目里面，让他们看一下那巴掌有多重。其实我也在找一个力度，你知道吧，金星。哎呦！不是，就这回来中间有想过就是换一个人吗？我俩吗？完全没有，我俩是不可能的。对，有这个想法，完全没有过。谁都有可能，我俩是不可能，因为我合同里面写了，如果不是王天放，我就不参加选秀表演。真假的？确实，把这写进法务过了。法务说过不过另说，但是这个确实可以给你，这给你那个啥。对，法务说没必要写在落在合同里，因为没人想拆散你。法务说律师看了这个东西会觉得你有点傻。大概这个感觉吧，反正真的不可能拆伙，完全没想过这个事儿。但确实。二喜之后，库腾办了件大事，就是结婚。对，很快乐哦，能体会到。但是结婚的时候，中间有些事儿吧，我也是略有耳闻。什么事儿？你看一下，来，我们准备了一些视频。OK。这，哥们还有一张照片。这是什么？抢婚呢？不是。哈哈，你跟锤锤认识吧？认识啊，他当时在那个在唱歌，对，然后那个王天放，我就唱得很好，我想当一个，我想表演一个疯狂的粉丝，我想往台上扒。在我的婚礼现场是不允许有这样的情况发生的，对，所以要给他踹下去。他是一脚踹我脸，就哎，那一脚不亚于那嘴巴子，都很爽。是不是还熟悉算实了吗？那脚没实，没实。有时候有一些肉体上的痛苦也是你自己寻求得来的吗？我就甚至觉得他有点享受，其实他有时候会激怒我。行了，这段就剪到这儿了。行了吧，不用往下录了，接着往下。我觉得问个走心的，你说，你觉得结婚这事儿或婚后，对你现在的状态有变化？他对我的人生的整个的都是有改变的啊。真假的？我跟你讲一个事儿啊，就是对于绝大部分的男生而言，领证跟办婚礼是两码事儿啊。真的？对，因为领证其实你领证的当天就早上你去拍个照片然后就完事儿了嘛，然后好多地方其实也没有什么宣誓啊那些，你就只是有一个证到手里面了。但是当你在就是那一天你跟你的老婆，你们两个是主角，然后你看到台下五六十桌的人都是为你们而来啊，满满的全都是祝福，然后你看到他的父母，看到你的父母坐在台下的时候，然后你在台上去宣誓的时候，其实那个感觉是完全完全不一样的。然后把自己之前领证的时候私藏的财产才真正的交给老婆。我跟你讲会有，因为我办婚礼当天我就是跟我老婆就表态了，之前我挣的钱就我俩一人一半，就我给她花一半然后我自己花一半，然后我俩结婚的当天晚上就我就哭了嘛，我就开始表态，我说以后钱都归你管，然后她现在就每个月给我拿点零花钱。但她就是真的很快乐，让你感觉就是这个世界上好像就是真的是你们两个人组成了一个家的那种感觉是不一样的。以后有宝宝了，这个世界就属于你们三个人。那这个对你的事业有什么改变吗？成了人夫之后，变得更那个，对，变得没有那么尖锐，
不太一样，不太一样。那个顾腾也是属于那种之前是就像炮仗一样一点就炸了那种，整个人看着没有那么锋利了，就很就更舒服一点。兄弟，那你对这个有啥期待吗？自己我就是婚礼这块儿，我对婚礼是不期待，但是我就看他们就是身边这几个哥们们有该成家的成家，该谈恋爱谈恋爱，啊，你这在他们身上都能感受到，哇，好像结了婚之后真的好幸福啊！我之前是一直比较平的一个状态，我是觉得到什么年龄做什么事儿，然后但是我身边的朋友们都是特别好的婚姻，就是相互之间都能感受到彼此之间那种爱。嗯哼，比方说你像我们每次一工作好几个月，啊，这会不会对亲密关系来说是一个阻碍？但是我在他们身上我看到没有。所以说他们反而我这帮朋友们的存在让我觉得对这个东西更加向往，互相感谢吧。我这边结婚儿女也支持我。从2019年相识啊，就是自己身上你感觉有没有就是成长？他有一点啊，不，他的成长比较内化，就是一般人可能看不出来，这是他身上最闪耀的点。因为他25岁也好，30岁也好，他是有一颗少年的这种心在自己的身上。哎，我刚想说这个，我确实没有感觉到我自己年纪的变化，不是，我就觉得我是大学刚毕业这种感觉。我小学6年级的时候，就会有男生跟女生说：“你再惹我，我就一脚踹飞你。”他现在30岁了，他有时候跟 PD， 我跟 PD 关系很好，他还是说：“我一脚踹飞你。”就是很难从一个30岁的，那个冬天的时候，还是会捡那种长得很好看的树枝耍一耍那种。就他身上一直有着，又一直是有这种拿树枝子打雪啊什么的，他会有的。我们之前一块拍一个电影嘛，在海滩上拍嘛，然后那个管乐有一次跟我唠什么玩意儿，然后他在旁边差点乐死。我跟管乐说啥？我说管乐，你要是再跟我整这没用，你信不信我在这给你撂倒？他要给管乐撂倒，你知道吗？差点要了我的命。不是，他恐吓别人的方式还是那种说，哎，把我把农羊给撂倒。还是摔跤啊？还是这种东西？还摔跤雪仗那块儿，还是在那个领域是吗？还是那种。就是17、18岁的那种，不是装嫩啊，他确实有身上臭臭的那种，就男高的那种体育生的那种感觉，谢谢，确实会有。谢谢。那你说说腾呗，顾腾在我看来啊，我们认识这5年里确实是成熟，他成熟的点我觉得在于自洽。我刚认识的时候，比方说2020年的时候，那时候他是不自洽的，不自洽，较劲，对，很较劲，他任何事都要争第一。他和思雨他们两口子之前我们来筹备二喜的时候，那时候不在北京住嘛，我去他们家住，然后我就能看到他们俩吵架。我俩公公干仗，他俩公公吵架。真假的？真的。他俩吵架，我说哥们是不是撵我呢在这儿啊，嗯，我上你家住了，完你俩公公你是不是撵我呢？但是现在这根本不错。对，就是吵架。他这边一关门，他这边一出门，宝贝儿没事吧，宝贝儿。就是撵我的，刚才没吓着你。对，就是他整个人会比他真实的年龄成熟很多，确实，他是一个非常有担当的人，这个我不得不承认啊，就是有很多难解的事儿啊，难做的题，在他这儿都可以帮你解决掉啊。虽然说他会边做的时候跟你说：“哥们，我老累了。”但是他还会去做，这个很厉害。就是有他在，你会有一种安全感。他不逃避，对，他不逃避，这就是为什么刚才我们提那个默契问题的时候，说谁更有人格魅力，一定是他呀。就是还是都有变化。那对于未来期待呢？我的想法就是一切照旧，我挺珍惜每一秒的，我觉得每一刻都挺好的。我们之前录那个真人秀，你不也在吗？我们仨录过一个真人秀，他说你要说一下10年前的你，喊句话，我说的是，就这么干。现在你混得不错，到今天我也依然这么觉得，就是虽然说不是说拔得很高，也不是说很低，我觉得当下就是最好的，就是活在当下，对，按部就班，一步一个脚印 OK 了就 OK 了。疼呢？我想跟我媳妇在北京买套房。哎呦我哥们儿，你整这么物质的那种。那我要不然你解决不了孩子上学的问题。不是，那我再憧憬，我能不能重说一下？我想在陆家嘴也去买。再憧憬，兄弟，你就活在当下就。不是我不想活在当下了，我也想买房。你们作为队长，组了个大队，也没说第3赛段再保持个啥的。我们淘汰不了就行。
我原来是那种就是一定做什么事情都要很靠前的那种。对，但是现在就是我觉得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道，你明白吗？你是跟了什么大师？没有没有，他是学了一些哲学啊，看康熙王朝。其实我是觉得就是可能就是他们的心态就真的是好，松了，就像这样刚才说的，就是小满胜万全，就有些东西它不一定要什么东西都是满的，都是对的，自己都是冒尖儿的那个，他们在自己的节奏里边走，所以现在就很舒服，对，就是他们民生大用啊，对啊，就很舒服。然后呢，这边是一个小小的许愿花 ，OK， 把自己的小愿望说一说，啊，说出来才会实现，来，说出来才会实现，对，说吧，说出来一定会实现。希望我们呱呱乐大队的每一个队员都能在这个节目上面获得自己最想要的东西，无论是什么都应该得到，太好，因为大家都很努力，太好，他拔得好高啊，你希望北京有，希望裤腾在北京买套房，我哎呦我行了，买套房我后面刷了，我在上海买套房，我也说了，行，好不好，他就只能一个，你已经给他了，那希望我在上海买，已经给我了，英子那感谢姑姑的电报，下次见，聊聊，下次见。下一个节目是史上第一大劫案。都给我趴好了，谁要是敢动，可千万别怪我不客气。你是银行经理汤姆对吧？对，我调查过了，金库里应该有200万。拿来给我！尊敬的劫匪先生，请您不要冲动，请您千万不要伤害我。这你放心，我和洛杉矶其他的劫匪不同啊，我只要钱。好，动作快。好，别动！别动！拿来。劫匪先生，钱帮您装好了，一共是199万03千。这怎么有零有整的呢？金库里不是200万吗？金库里是200万，但是有7000是我搁这银行存的，我取出来了。那你存回来？我家着急用钱，存回来，正好200万。你干得不错 ，Tom。从今天起，我们是朋友了。好的。劫匪先生，别叫我劫匪先生了，叫我 Jack。Jack， 你看起来不太像差钱的人呢。你很有眼光，老弟。想当年我也是投资界的王者，一匹华尔街之狼。大哥，你还懂投资？当然了，要不然能来抢银行吗？这两年也不知道怎么了，真邪了啊！我是投股票，股票跌；投黄金，黄金跌；投比特币，比特币也跌。我是投啥啥跌了，难怪您身上爹味这么重。那我回去洗洗。哎，杰克先生 ，Jack， 既然我们是朋友了，我想问您，来银行光抢钱就够了吗？啥意？这金库我不都搬空了吗？金库你是搬空了，还有我们办公用的电脑啊！哎，这个不用谈。哎，是这样，杰克，你来抢一次银行不容易，这样你把我办公用的电脑拿走。杰克，他别听我说，这个东西我拿着没有用。杰克，我给你的。不是不是，我给孩子，你干嘛？我说我没有喊我。我跟你说，你再这样我真要生气了。哎，不对，我生气了。哎，不对啊。你这电脑里是不是装了什么能够追踪我的软件啊？没有，我这卑鄙的 Tom 经理。劫匪先生，你误会了，这就是一台普通的办公电脑，是公司配给我的，已经10年了，特别老旧，我想让公司换，公司也不给换。你给我干啥？我这不是想着，既然您来抢银行嘛，你就把这电脑抢走，我再让公司给我换台新的。我欠你的。我劫匪大哥，我知道在这种情况下跟您提要求很过分，可是在那电脑它真的很卡。能有多卡呀？卡卡卡，你看。不是不是，你这么的，你给我看一下能有多卡。来，你开机。我早都按开机了。你啥时候开的呀？去年圣诞节。那不就摔了吗？一直黑屏啊，杰克。
拜托了。行吧，但我有个要求啊。您说。你把我来时候的监控删了。没问题。能做到吗？必须的。动作快。我去叫保安。保安，克鲁斯。经理，我跟你讲，你喊我上来也没有用，他手上有枪，你就让他走了吧。大哥已经要走了啊，但是走之前，希望你能把他来时的监控删掉。经理，我不是在自己吹捧我自己，快给我晃吐了，你就说事儿。他几乎是在践踏我的尊严。他拉倒吧，还有尊严？经理，你想啊，要是来一个人就让我删监控，来一个人就让我删监控，那我这个保安以后还怎么干？那你就不用干了。他肯定还是要干的呀。还有不是，除非你把我的电柜抢走。这什么毛病？怎么都让我抢电器呢？都展开讲讲，大哥。是这个样子的，我们公司给我配了一个把手的电柜，这个电柜的把手它漏电，我一想电你啪它就电我，我一想电你啪它就电我，不信你试试，啪你看电咱俩，电咱仨呀，哎呀，把你也带进来了，我们就不要在这儿跳 popping 了，是，劫匪大哥的时间非常有限，哦、这样你把电棍交给大哥，你去删监控，大哥，快点快点快点，尽快，谢谢，我去了，快去快去快去，谁都别走，哎呀，没想到啊。你们三个竟然是一伙的，你可拉倒吧，我只是给大哥黑来电。我不管你们想干什么，今天这里的钱谁不去拿走。这位美丽的小姐，你难道不怕我吗？一个不劳而获的人有什么值得惧怕的？我每天打卡早七晚八，没有请过一天的假，生怕老板查我考勤扣我奖金，这么辛苦我都没有抢一行，你凭什么？他拔的好高啊，我们公司的员工好上价值，不是，除非把我上班的打卡机抢走。打卡机就对象，我安排一下啊。保安，你跟着财务去取打卡机。好，我送一送大哥，咱们抓紧时间。没问题。太好了，打卡机提的特别好。这回好，这回打卡机是吧？电棍是吧？不是，我是许愿池里的王八是吧？你多心了，王哥。谁是你王哥呀？杰哥，杰哥。我这包里还能放下了吗？肯定能放下，肯定能放下。哎，你不干什么了？我不让你们放。哎，谢克先生，谢克先生，您刚才说的我们都听见了，我们也有很多东西想被你掠夺了。不是，我哪有时间掠夺呀？我跟你讲，哎，上面这个东西。你快组织一下，不是我们劫匪大哥的时间非常有限，这样我们可着急了，先来。哎，我最着急。来来来，你先来。不是，大哥呀，我这个方案改了80多遍，我实在不想改了，你赶紧给他夺走了。不是，我包放不下了。包里说包里来，没问题了。大哥，干啥？这是我儿子的暑假作业，他非得让我做。让他自己做呀，他不会呀。你让他退学，大哥。这是我母亲为我烹饪的爱心早餐，这玩意儿你就不用给我，这玩意儿你就直接给他扔了，你吃了吧，要不然。我们趁着这个劫匪先生在这边享受美食，大家还有啥需要掠夺，我们抓紧时间。快快快，打卡机，非常好，非常好。快走，快走，好意思。给我们老板夺走吧。我这是他老板。快，老板，你忍一下，老板，你忍一下，够呛。你们都给我滚！我这说装不下，装不下的呢。装不下你试试呗，对呀，试试。下回，下回，下回，下下回。你干啥呢，谢哥？东西都帮您装好了，你赶紧撤吧。我早就该撤了，这什么意思？不好意思，不是你。我钱呢？不是你。我钱呢？我得批评你两句，你这来抢劫包带太小，钱装不下，让我存回金库了。完，等下回来的连本带利，我给你多装点。啊，你挺热心呐。不是你，你是劫匪，我是劫匪啊。咱纠结这些干啥？一会儿警察要来了。警察来了，我也不怕他。我一分钱没抢着，我整句老破烂，我拘留15天，我就出来了。不是。杰克，
你一点法律常识没有啊？你是带枪来的？我要知道今天这情况，我都多余带着破枪，我扔个三轮过来手破烂就完了呗。这怎么能是破烂呢？这都咱打工人把最宝贵的东西都献祭给你了，明白不？献祭个屁！什么？我发现你这人太物质。我物质。你来小银行，你拿点东西得了呗，哥们儿。你太物质，哎，你太卑鄙了。我卑鄙。你太卑鄙。哎，我真是我。劫匪叔叔，你能帮我抢一个东西吗？正在气头上，来来来，小孩儿。暑假作业你自己做啊，滚一边去！卑鄙的小学生，你能帮我抢走我爸爸的病吗？不是，哎呦我们，哎呀，不是，不是那个，那个孩子，孩子。抢劫呢是不对的啊，这儿，哎，叔叔这儿有2000块钱，这是叔叔自己的啊，但叔叔答应你，一定把你爸爸的病抢走啊。对不起，快谢谢叔叔，谢谢叔叔，没事没事，多好的孩子呀，你爸爸得了什么病啊？甲沟炎。甲沟炎。这甲沟炎用不上2000，来来，你干啥去？苹果，哎，你干啥玩意儿？照片来。自偶然。啥意思啊？像一颗尘土。吓我是吧？有谁看出我的脆弱？破烂还得收。来自何方？我亲闺阁主。坐下，坐下。过去。嗯，过去。啊！哎呦！近日，我市警方破获了一起银行抢劫案，劫匪抢走的物品有，主要有一些，电器，还有暑假作业等，至今无人认领，请如有遗失以上物品的市民，请尽快与警方联系，啊，尽快与警方联系。暗恋巴士。我注意你很久了，同学，你是不是喜欢这个女孩啊？喜欢她就应该跟她说。马上就要毕业了，你们还不认识吧？再不说就来不及了。我会说话了。不好意思，在这个车上看见你4年了。第一次听你说话，哎，你声线很宽哦。大哥，你管得也很宽哦。是吗？协管员，我又没打扰别人，你管我干嘛？可你们4年了都没说上话。我不太会说话。但你会画画。把你画的画送给他，不就说上话了吗？这能行吗？相信我。这不行吧？哎，我不太敢。快去吧。同学，你
干嘛？我，哎呀！哦，正好有两个硬币，给。啊？不够啊！不！怎么样？我把画卖了。很好。好什么？我拿了他2块钱。两个人的感情一旦产生了经济纠纷，就很难分得开了。不行，我得把钱还给他。我也觉得2块有点少了。这我同学，我也还是个学生，财务没有很自由。啊。12块钱了，经济越来越纠纷了，是感情越来越升温了。他一定以为我是个卖画的。那就用行动让他知道，你没那么简单。啊！你干啥呢？你说帅不帅吧？帅。学吧，学会了都是自己的。搭台，唱唱贼唱贼唱。哥，我把鞋擦出去了。那你再把它擦回来。他笑我，太丢人了，我鞋不要了。好吧，我帮你。啊，这谁的鞋呀？有人穿没人穿呢？没人穿，那我穿了。这鞋我得管，因为我是鞋管。这不回来了吗？是回来了，但还是不一样啊！不一样啊！完了，他又过来了，哥，翘二郎腿就一样了，一样了吧？一模一样了，这谁还能看出来？还是能看得出来的。要不直接换过来吧？哎，刚刚你们那个唱词，我真的很喜欢，我承认，刚刚确实有所保留了。来，都是你们应得的。14块钱了。哎，同学，你经常在这辆巴士上勤工俭学，俭学呀？啊，对。啊，我叫李林飞，中文系的，咱们一块上过大课呢，好几节。几节呀？就实验楼那几节。那是几节呀？我想想啊。快点想。哥，你怎么走了？你不想知道几节吗？我不想，我只想透透气。那我也透透气。我透，我透。你不是喜欢去聊几节吗？聊你的几节去啊。行，他一定想起来是几节了。软乎不？挺软乎的。哎，大爷，这是怎么回事？赶紧赔礼道歉。哦，大爷，对不起，我没看着。什么？你要吃猕猴桃？不是，他说坐您腿上没看着。啊，是我耳朵不好，听不着。哥，大爷把我位置占了，怎么办啊？那你就坐这儿，想说什么说什么呗，反正他也听不着。好，同学，你好。问你吃没吃饱？不好意思，没注意，您讲。说他最近没食欲，冥想。哎呀，大爷，您该干嘛干嘛。
老干妈是陶碧华。老干妈是陶华碧。他说你妈有花臂。我妈。哎呀，大爷，您别传了，说什么您都听不清。说你呀、啊、interesting， 英文大爷都懂，有趣儿。谢谢 ，Thank you。他说他听的是山丘，越过山丘才发现白了头，这都风韵犹存，这都喋喋不休。是我不大爷大爷、哦、大爷你别唱了，您唱的真好，好听哈、啊、好听好听、啊、哥，我妈都有花臂了，不能这么聊了，没法聊了呀。是是应该让她离席了，可是人家一个老人我能怎么办？到哪儿领接待？到哪儿领接待？哎呀，光给你们这递话了，我到农贸市场领鸡蛋都忘个记得了。我这大爷您受累，我知道他俩挺般配，领鸡蛋去喽。再靠近一点点，东根里根龙根龙根的同学，我哎呀，林飞，佩文，妈呀，好久没坐一辆公交车了。是啊，你这最近忙什么呢？写毕业论文呗。你呢？我这最近练歌呢，准备参加咱们学校那个青歌赛。你参加了？你参加了吗？没有。太好了，少了个劲敌。哎，那你正好帮我把把关呗。行啊，那我唱给你听。行，我只唱给你听。啊哈，不好意思啊，我给你唱啊。来，状态有点不太好，昨天爬了趟山，嗓子喊哑了。找一下感觉，找找感觉啊。我已开始练习，开始慢慢着急，着急这世界没有你。还行吧，你看一看我这谱，你看，哥，完了完了，他听他颤音，笑得好开心。你也颤，他会更开心。他是谁呀？啊，咱们学校的。也参加青歌赛了？这怎么坐个公交车还碰了个劲敌呢？他怎么那么开心呢？可能刚赚了14块钱吧。不怕，林飞，我在我这歌里面还加了点小巧思。巧思？你看一下啊。我已开始练习，开始慢慢着急，着急这世界没有你。这两年钻研了点小魔术。哎，最行，这肯定能夺冠了。公交车上禁止花洒啊。哥，完了完了，他有小巧思。你也要费点小心思嘛。心思心思。哎呀，太远了。是红色的心思。哎呀，他也太强了，这比赛我不参加了。那严佩伦，你们有一点有一点问题。哎呀，哎，那怎么了？啊，没事，划了个小口子。哎呀，我说你，我也划了个小口子。哎呀，那这样的话，你俩就是两口子了呗。李林飞谈恋爱，我告诉你妈去。我你别，哎，你别乱说。哎，同学，你的手不要紧吧，我帮你。没事。你等会儿啊。已经愈合了。我发小挺傻的。完了完了，哥，那是他发小。不挺傻的吗？两小无猜。你别瞎猜，人家要好早好上了。哎，同学。啊，谢谢啊。哦，不客气。没想到你才艺还挺多的。有多多？有多多，我就知道你要这么说。哎，你明天有空吗？怎么了？明天我们戏剧社演出，我演鸵鸟爷爷。哎，我去。那个，我是想说，我想去。那
明天下午3:30不见不散。明天见。行。哥，他太可爱了，他学鸵鸟学得好像啊。那你就不要再像鸵鸟一样逃避了，有什么话勇敢地跟他说。说什么呀？就那一句啊。我爱你。哎，太重了，轻一点。我爱你。不是音量，是程度，程度。我喜欢你。喜欢刚刚好。同学，给你票。谢谢。没事。哎，同学，我还有话说。你说。我你去不了了。不是呀，太磨叽了，师傅猛踩一脚。没事吧？没事。哎，小心。你骂我干什么？这样。哎，小心。这哦，对不起，我想说。你想说什么？16节。啊，我想说我们一起上过的大课一共16节。哦，我都站了。啊，我帮你。这那个你先走，别管了，我这样谁也看不出来。那谢谢啊。不好意思。哎，同学。哎，你的画啊在这儿呢。还有啊，还有这些都卖给我。都送给你，画的都是你。哎，其实我已经坐过2站了。愣着干什么？这追呀、啊、追呀、啊、追呀、啊、这追呀、啊！这是我的，跟你有什么关系？这追呀、啊！谢谢大哥，喜欢的就是追呀、啊！同学，追，别回头，一直追！下一个作品是智子的愿望。乱世纷争，诸侯争霸，秦楚燕韩鲁安相，七国兼并，愈演愈烈。随着秦国日渐强大，其余诸国纷纷派智子到秦国学习交流，以此换取片刻和平。吾为父王献武！吾为父王献武！吾为父王献武！吾吾吾！哈哈！太好了，孩子们。来来来来来来，讲一根，讲一根，讲一根。秦王肯定能喜欢。来来来，你整根粗的来，粗的。来，讲一根，讲一根。岁数大这个，不要在这儿发地瓜干了啊！我们各国质子正在排练舞蹈，准备献给秦王。你是干啥的呀？你是干啥的？我是鲁国质子公子雷，我乃韩国君主。父亲，干啥？父亲，哦，您怎么来了？儿啊，我刚去看过秦王，顺路过来看看你，你长高了。是啊，弟兄们，我随我父亲聊几句，大家先休息会儿。我跟你有什么可聊？你滚一边去！父亲，不用再发了，不要再发地瓜干了。孩子们太热情了。是啊，你看看你，一身的臭汗，快去洗个澡吧。啊，不用，父亲，
我随你四处转转。哎，你就洗你了。没事，我晚上洗就可以了。不用管我，你就洗吧。我晚上就可以。爱洗吧。爸，你是不是骂人了？哎，爸是说不洗就不洗吧。儿啊，你是不是怕父亲当着这群质子的面揭你老底呀？那怎么会呢？这些都是我最好的兄弟，跟他们没有什么不能说，啥也不能说。我的事儿如果让这群人知道了，全天下都知道了，所以什么都不能说。好好好好好，没说吧？嗯，啥也没说。那就晚饭吃啥呀？王妞妞。说了，乳名说了，吃啥不重要，主要是水别喝太多，要不妞妞晚上尿炕了。又说了，我天！哎，弟兄们，大家换个地方休息啊。这孩子他说的不一定这么快，信口胡诌啊。小秘密，弟兄们，哎，爸，我就上个厕所功夫，你把我所有事全说了。没全说，那你永救落水儿童那个事，那个最该说，那个最该说了，那个。爸，下回说，爸，下回一定。爸呀，我在这儿立的是硬汉人设，让你一个王妞就全给我干没了。再加上我每天晚上成宿成宿，我不睡觉，邦邦练肌肉，这不全白练了吗？你看是不是抓着你了？那人都睡觉，你邦邦你练肌肉，睡不着。我就知道你睡不着。我把你小时候啊最喜欢的玩偶拿来了。哎呀，你拿它干啥？小时候我不在家，都是他陪你啊。我都这么大了，你更喜欢他了，你看我。哎呀，你可别整我了，爸呀。儿啊，我没有别的想法，我就是说你出门在外，你不必佯装坚强啊。我能不坚强？秦王把我们凑到一起，就是为了从我们这群人当中挑选一个团长，我能不坚强吗？哦哦，团长，当官是吧？那啊，那是那很重要啊，因为你当上这个团长啊，你就能在这个秦国更加的安全。今天无论如何，父亲也要帮你。那倒不用您帮，公子放干啥？哎，别跟人家喊，想上位先示弱，听爹的准没错。示弱都示大弱都得，真的示弱吗？嗯、公子苗，您有何事啊？公子放，听说你对团长这个名号很感兴趣，真有此事啊？啊，他完全没有，绝无此事。你想多了，您多心了。他很崇拜你的，我很尊敬你的，亲哥为贵。我见你，哎这是失落？嘴快了，你嘴，哥们儿，我你别过来。我再问你一次。这第一你到底当是不当，你别惹我生气。别生气孩子，来来来，整一根。哎呀，你可别整一根。公子苗，这个团长我当定了，你想咋的？没想咋的。放哥，那本来我心里边我挺崇敬你的，我觉得咱们这个小团体里边只有你有能力能跟那个跋扈的公子雷斗上一斗。那刚才我也不知道你咋回事，反正你加油吧。你说我这还是啥弱呀，我都给他亲蒙了，我都啊。儿啊，我也没想到你在这秦国竟然如此的有威望啊。当然了，我不会给您丢人的。那就好。王妞妞咋的，还跟你爹在这儿学舞蹈呢？这名也是你叫的。妞妞，哎呀，你叫的。父王问你，这个丑八怪就是你的竞争对手公子雷吧？就是他。对待这样的垃圾，在称呼上便要压他一头。称呼上压他一头，看我的，压他！爸，你想咋的？你想咋的呀，老弟？哎呀，你别老弟呀，别老弟呀！你是压他一头，我矮他一辈儿啊！爸，跟他盘盘道。那你也不能给我盘个老叔出来，你盘。少废话。你要跟我竞选这个团长，我告诉你，你给我死了这条心啊！你要这么唠嗑，当大哥，你可别当大哥了。公子雷，这个团长我当定了。怎么了？一个弱小的韩国，你有什么资格跟我竞争？况且我已经准备了神秘的重礼，今天晚上我就献给秦王。
我不信，给我看看。这激将法，这有傻子才会相信啊！看就看，看就看，傻了。这是我鲁国用汉白玉制造的白藕，十分罕见，秦王一定会喜欢的。哎呀，怎么没了？卑鄙的公子放，是不是你给我偷走了？你放屁！放屁！我们韩国虽然小，但我们不偷不抢，这是我们的精神。说得好。那我是个辣子，你肯定是辣子。你好好找找吧，找找孩子，你太过分了。我不好意思，父亲，您受委屈了。儿啊，你也无需自卑，父王也为你准备了一件神秘重礼，交由你晚上献与秦王。是吗？谢谢父亲。鲁国道算什么？给你看看我们的韩国藕吧。哦，这就是鲁国藕。爸，这上面写着鲁国制造呢，你不能老偷东西啊。那有没有可能鲁国的发源地也不可能是韩国？肯定是不可能是韩国。秦王道。
弩给我呀，弩，我求你了，叔，你把弩给我，我这防不住，我废了，叔，你别再开小炮。韩国人，你作弊。这就是我们的体育精神。哪还有体育精神来吧。好好好，在战场上就应该不择手段。公子方，你还是坐回团长这个位置吧。谢秦王。嗯，儿啊，在这好好干，我太累了，我得回老家了。好，我送送你。啊，秦王说，我想将我父亲送回韩国。不行。秦王，这只是我一点小小的愿望。公子放，刚才我一直听你们二人以父子相称，既然你来到我秦国当质子，理应只有一个父亲，你说是谁呀？啊，秦王，无论我是不是世子，也无论我是不是团长，我的父亲都只有一个，就是你。哥，别整孩子呀。这事儿我定一下，从今天开始，我与公子放便不再与父子相称。哦，我们是朋友，我们是亲人，我们是组合。哭哭的天放，哭哭给您演小品。父亲，老弟，你已经有社会上的爹了，以后你就叫我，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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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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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别挨了，哎，公子方，好好向这位能屈能屈的韩王学习一下吧。速，到大殿口。就在大殿口。好，那你们先聊一下，我休息一下。送秦王。干啥呀你啊，拉了个脸比我还老呢。这个，哎呀，我不用啊，我真给你的啊，我给我孩子的。跟你说个特别特别好的事儿，咱们韩国第一大美女，我妈。对，让我跟你说，她每天都很想你。我也很想她。她知道，别送了啊。没送。家里都很好，不要担心。哎，就在这儿，别动。父，哎，哎，为父王献舞，为父王献舞，为父王献舞。这屋的插电吗？插了，真人秀不是这么做的。跟着我的节奏，我这是什么？前辈，请教教我。真人秀节奏，这个没人记得吗？啊，这是什么呀？哎呦，小勇，这个就是咱们当时啊，在集串串摆的一个牌牌，知道吧？这是说我们小的时候啊，吃兔头比赛赢得的，都不记得了吧？是我们发生的事情吗？我也是刚刚才想起来。不是，你先别拿出你的礼物。咋的了？我这边要先有一个啊，你先来吧。啥玩意儿？你有一个流程是吧？你来吧。
你这里有个客户的植入吗？不是，苏怀，我这边有个大礼物，然后我那个什么的需要那个什么。什么？就是那个需要那个，你都拿不过来，拿不过来，啊，那是谁拿？太大了，那谁拿？谁拿呀？等会儿，你今天吃没吃药似的？你出门没吃药啊？翠姐，因为这只有我知道，然后我就不行，有人，这是个 surprise， 是一个人。雪贤的 CP， 雪贤的 CP， 他俩有吻戏。哇！哎呀，我曾哥，快接东西！哎呀，哎呀，啊，来一个儿，你看看。哎呀，我这个。哎呀呵。哎呀呀呀！白马王子。我是白马王子的人设呀。隐藏这些，你看看。雪贤拍过吻戏。是我，这是我的荧幕初吻。哇塞！哇！又透啊！什么又透了？你刚介绍什么来着？是荧幕，对，这不人皆知吗？就你俩在荧幕上亲过嘴儿。对，唯一一个亲过嘴的男人。你看看，我控制不了我自己的表情了，嘴角一直，磕到了是吗？八卦的一颗心。那今天我们就当场磕呗。我是白马王子，云。哎呀！哎呀！哎呀，今天就这么先现场刻上了，你看看。那我可管不上你们了啊！哎呀呀呀！我可顾不上就坐还是怎么着？真的挺混乱的今天。哎呀，我那盒子呢？盒子在这儿呢。他慌了，紧张了，脸红了，别紧张啊！有我在，别紧张。这盒子应该……我有点麻爪，脸红了，麻爪了，放这儿。哎呀，眼镜都掉了。来吧，那怎么说？我们俩主持一下今天这个仪式。咱们先那个，这位各位嘉宾先入座吧。好，什么礼物这是先拿着。咱们在就在这儿吧，在这儿拆吧，在这儿拆是吧？先不是要互换吗？先不拆，互换。咱们猜一猜，介绍介绍。咱们在哪儿介绍呢？在这儿吧，那有区别吗？我刚才说的是什么？不拆，来，怎么？咱就在这儿吧。有点脸红的意思呢。热，坐是吧？心里热。哇，你真的，你刚像犯病了一样。哎，我在门口。不是，因为我知道，然后我就。